可以选一块。请问你有另问一下，在台湾休闲农场中可以做什么活动？农场里面可以做什么呢？你觉得在这个农场里面，还是我们请导演找舞导演，他很喜欢去农场，要不要给他点提示？什么都可以做，对不对？你也可以收获的东西，也可以去种东西，也可以去散步，也可以去。请问，最后一题，看了给他提示，这个导演。台湾台北是有一家24小时开放的书店。支持我们台湾馆的朋友们呢，那我们是不是热情的掌声再次谢谢我们两大代言人来到南台的现场，谢谢朋友们现场，谢谢。而现在我们要邀请的是台湾观光协会的业者们上台，上台跟我们两大代言人来一起合影留念。我们请观光协会的朋友、观光协会的朋友、观光协会的朋友们现在可以上台。来，我们请观光协会的同仁现在可以上台跟我们两大代言人一起来合影留念，谢谢。而呢，待会我们也会开放给现场的媒体朋友们进行联访，谢谢。现在